经三分钟，疫情下的方舟。创世纪第六章18到19节这样写道：我却要与你立约，你同你的妻与儿子儿妇都要进入方舟，凡有血肉的活物，每样两个，一公一母，你要带进方舟，好在你那里保全性命。我第一次在媒体上看到我们为了武汉的疫情造了很多方舟医院，好像有8家，这两天好像是就歇仓了，好像是暂时停一停啊。我以为自己看错了，我说是不是应该是方舟医院啊，方舱医院什么意思？我一直在我的词汇当中，在我的思想当中，我从来不知道有方舱这样东西到底是什么呢。还是后来我就去到百度去查，去到那个很多网上去查，我也没有查出很明确的，至少这个词一定是一个非常新的一个名词，在我们今天用的当中。那后来我在想，会不会是我跟我们一个弟兄也去探讨这个议题了，我是不是因为原来要起名是方舟医院的，后来用了方舱，因为这两个词很近嘛，舱跟舟非常近啊，只多了一个舱嘛，对不对？但是方舟是什么东西呢？那方舟是很有意思的，因为在创世纪第六章第一次出现方舟的时候，圣经里面就讲得很清楚嘛。那你要用，就上帝启示挪亚，他说你要用戈斐木造一只方舟，分一间一间的造，里外抹上松香。啊，为什么是方舟啊？方舟有特别的意思，你知道，因为在圣经里面呢，它实际上是讲到的是拯救挪亚一家跟所有的物种脱离洪水。因为当时人犯罪泛滥在各地，所以人看到上帝看到人的罪太大的时候，他要拯救一个挪亚是善良的人可以继续，以至于邪恶的罪却可以完全毁灭，所以方舟就用来拯救这些人的。但是你要知道，在这个实际上方舟的意思是一个保全生命的地方，方舟。而且这个词在圣经的旧约当中直接出现在两个地方，一个是在创世纪第六章，还有一个是在出埃及记第二章，特别有提到摩西啊。如果你去看出埃及记第二章第三节的时候，这里有提到，他说后来不能再长，就说到摩西的出生的时候，他长了大的时候，他不能再长的时候呢，他的母亲就取了一个叫蒲草香，抹上石漆和石油，将孩子放在里头，把箱子隔在河边的芦荻中。那么这个里面两次提到箱子，一个叫蒲草箱，一个就是箱子。这个箱这个词在希伯来文当中就是这个方舟，也就是说摩西的母亲把摩西放在一个小河，这个小河就在希伯来文就是方舟，也就是说是为了拯救摩西。所以方舟的意思是救命之舟啊。那我不知道武汉为什么为了这个疫情要建方舱医院，我到现在还不知道这个名字到底的意思，所以我有一个遐想，可能不一定对啊，大家也提出批评意见，是不是方舱原来叫方舟医院，但是取方舟的话太敏感了，宗教性太强了，基督教性太强了，那索性就改一改，改个相近的，就叫方舟医院吧。